这啥工地就来这个地方。哇，这个啊，这个真的这个，怎么吃啊？正经的，首先没得胡子酱，这一点也不腻啊，肥也不腻，软成香香那种。哎呀，我没时间了，真的，咣叽就来一口。哇！我拿肉来，我来拿肉，这样我给我的啊。哎。